我在2013年的时候去申请了圆明会的圆梦计划，那时候申请的地区是澳洲跟纽西兰，后来又参加了台大南岛计划的申请，是在2014年，我去的地方是斐济跟萨摩亚。其实当初想会选择这些地方，主要是原因是我过往的研究有关系。我研究从以前到现在比较偏向原住民传播，尤其特定是所谓原住民传播政策或分辨事物。那过往念一些资料的时候，比较经常参考的案例，譬如说以原住民电视台来说的话，比较参考的案例，譬如说加拿大的原住民电视台、澳洲的 NITV、新西兰的毛利电视台等等。所以当初想说，如果是机会的话，也许去一下，看一下澳洲原住民相关的一些议题，或者是纽西兰的话，也许对我的论文的帮助不错，或题材扩展不错。所以当初申请圆明会的圆梦计划，就是去那边。后来想去斐济跟萨摩亚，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在台湾，大家经常所谓的南岛研究，说台湾是南岛原住迁徙的一个，可能是一个源头之一。跟他常常在谈，但好像没有亲身去南岛看一下相关地方的一些研究或计算族群，我觉得是非常可惜的。所以那时候刚好也是因为研究上面一些看一些资料，开始知道太平洋相关的传播的议题，所以想说能够去的话，去斐济收集一些资料。这两次的申请计划的一方面去收集资料，对我的帮助非常。第一个，首先最大的帮助可能就是资料上面的扩展。因为在台湾，因为可能学术研究上面的趋势的关系，比较偏向所谓的欧洲或美国相关的文献，可对于欧美以外地区的文献理解的，或者是能找到资料非常少。通过这两次的出国去收集资料、去拜访的人，对我的资料累积跟研究题材是大大的扩展。再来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对我自己的感受，因为在台湾做原住民研究，有时候是闷着头去做，甚至议题比较的狭隘。可是去过这些地方之后，才知道原来其他国家是如何去谈论原住民议题，如何去谈论原住民传播，他们的不同的地理的环境、政治的生态跟资源，让他们发展出非常不一样的原住民传播的媒体环境。这对我未来刺激我去想一下台湾未来传播媒体怎么去发展，或过去思考台湾传播媒体是帮助是非常的大，这对我来说是个人比较明显的。